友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为你介绍 LINE 如何让你能够更方便的开发客户、行销赚钱。好，在这边我们看到一个 LINE 的时候，大家想想，我们一只手机都有一个 LINE。那如果说你一个 LINE 的账号当中，你突然间卖饼干、卖包包、卖衣服，突然间你在你的群组分享，你有没有发觉你的客户会对你感觉到莫名其妙？所以等同说，我们的一只 LINE 的神器当中，一只手机里面，我们可以同时经营12个 LINE 的账号。那这个神器工具有什么好处呢？例如说，你今天你在你的群组当中一定有超过10个、20个好友，也有超过10个、20个嘛。所以等同说，你今天你可以分享你想要分享的东西。例如说，现在我是做指甲彩绘，那我可以把我的指甲彩绘的时候，通常我们都会去做大量曝光嘛。所以在做大量曝光的时候，你可以选好你想要分享的东西。例如，我想要分享这篇文案，或者是哪一篇图片、影片，你选好之后，我们选择发送。这跟我们一般的手机都一样，都是转传嘛。但是，一般的手机顶多只能分享10个人。那你想，你的群组只有10个吗？你的好友只有10个吗？一定超过。那如果说今天能够让你一个同样的动作，一次能够曝光1000个，你想你的一个动作的效率是不是提高了？所以等同说，我们的功能一次可以1000个，你的群也可以勾选1000个。你的好友一样也可以勾选1000个，所以等同说第一大功能就是我们能够比原本的手机功能一次10个，而我们的神器一次可以1000个，这就是最大的特别。但在这边最大的特别当中，毕竟我们还是很累，手动，因为好友超过100，群组超过100，是不是很累？所以我们有多了这个自动的机器人，这部分大家按下去之后，它本身就会进入自动的帮你点选，所以本身你可以做到全自动的行销曝光，就像大家看到的这样，它全自动的。所以等同说，大家每天都在群组分享自己的产品讯息，一直在手动，你的时间浪费多少？它全自动，这就是我们第二大效果的地方。而且